马援诫兴子严敦书。援兴子严敦，并起基矣，而通兴合客。援前在交子，还书诫之曰：吾欲与曹问人过失，与民父母之名，以可得问侯，不可得言也。好以论人长短，望是非正法，此吾所大惑也。宁死不愿闻子孙有此行也。与曹之吾惑之甚矣，所以复言者。斯堪竭离身父母之戒，欲誓与曹不忘之矣。龙伯高敦厚周慎，口无杂言，谦若节俭，廉恭有威。吾爱之重之，愿与曹效之。道贵良好合好义，忧人之忧，乐人之乐，清族无所失。父丧至客，数郡不至。吾爱之重之，不愿与曹效也。效伯高不得，又为谨戚之事。所谓黑号不成，上类无者也。效贵良不得，含为天下轻薄子。所谓画虎不成，反类狗者也。额今贵良尚未可知，郡将下车则切齿，周郡以为言，吾尝为寒心。是而不愿子孙效也。